如果小朋友出現發燒等不適症狀，係咪代表已經中咗新冠肺炎？註冊中醫師陳樂指出，普通感冒會有發燒、怕冷等症狀，而肺炎除咗包含普通感冒嘅症狀，另外會出現氣喘、呼吸性燥燥等症狀。而感染肺炎初期嘅症狀就如重感冒，小朋友雖有發燒，但家長無需過分緊張，應該重點觀察小朋友嘅一舉一動，包括精神狀態、食慾、大小便狀況，以及定時量度體溫。而持續高燒達40度，家長應該採取物理性降溫，以溫水抹身，尤其係額頭、頸、大腿內側等位置。陳樂醫師表示，如果小朋友出現心口痛、心跳加速、呼吸困難、面色蒼白，甚至神志不清、抽搐等症狀，就應該立即送院。佢提醒家長，除咗感冒同肺炎之外，其他疾病例如腸胃炎等，亦都可以令小朋友發燒。注意兒童日常生活嘅接觸史，發現致病根源先至可以有效作出治療，亦應先請教家庭醫師，唔好亂咁食藥。以上資料只供參考，有任何疾病或者健康問題，請向醫生查詢。